服务员，来，买单买单。来了，这个你吃好了。吃完了，帮我算算看，一共多少钱？好嘞。不好意思，帅哥，刚忘记记菜名了。你这是吃的是什么菜啊？我吃的什么菜你不知道吗？你是服务员还是我是服务员啊？我是真的忘记了。你这一次的太干净了吧？你看这碟子，比狗舔的都还干净，连渣都不剩。那我不管，我也忘了，赶快结账。我太难了。五指相费58块。哎呦我的妈！乱棍打死猪八戒48块。绝代双骄38块。58、48、38，加上这啤酒，一共一个250。老板娘，牛逼！